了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，三舅舅，大马，小心，我这马性子烈。哎，这边请。客官，这位兄台贵姓大名？啊，客官，你是问我？正是请教兄台。我不叫兄台，我是这的马夫，我姓江，排行第七，人家都叫我七郎。哦，江兄弟，你练过武功没有？没有啊。你好大的手劲履历，这么重的石槽一提就提起来了。再说我这匹马等闲人治不住的，他天生一把蛮力。哎，客官，请屋里坐。你先带我找间上房，是，把包裹拿去。是是，我待会儿就来。是是，你在这儿怕不大方便，那个伙计对我又太殷勤。外边有什么酒馆之类的地方？哎，咱们哥俩去喝两杯。客官，这怕不大合适吧？这有什么关系？你也不要叫我客官，我姓方，大概也比你大两岁，你就叫我一声方的哥好了。这样吧，这有家赌馆，白天不开赌的时候也卖酒，我们到那儿去。好啊。兄弟，来，干一杯。兄弟，我觉得你人很老实，脾气爽快，大概不会骗我。不过我越看你越不像是没有练过武功的人。这大概就是我师父讲的，天生是一块练武的好材料。来，干。大哥夸奖。